舔了个垫子，户外垫子，想啥来啥。本来我想买个这样类似垫子，不理你啊，花猫，你这是花猫猫。我那还有一个小垫子，这个垫子大。这河滩不但是烧烤的好地方，也是谈情说爱的好地方。哎呀，走，看吧，多么隐蔽。夏天不行，夏天这蚊虫太多了。冬天可以说谈情说爱。我靠，是过不去了，花猫。不对呀，这应该有路啊。对，钻，带路，花猫。哎，对，好孩子，到路。花猫，看没？他在那玩烧烤，玩到极致。什么叫玩到极致？给大家演示一下，看一下，看吧。专门用的砖，看没？哎呀，跑这么远。